按摩可以很好地缓解疲劳综合征。治疗疲劳综合征的穴位共有四个。一、气海，位于下腹部正中线上，当脐下 1.5 寸处。二、列缺，位于桡骨茎突的上方，腕横纹上 1.5 寸。三、合谷，位于第一、二掌骨之间，约当第二掌骨之中点。四、足三里，位于外膝眼下三寸，距胫骨前脊一横指。操作方法：一、取仰卧位，医者右手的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三指并拢，放于下腹部气海穴上，力度轻柔，以环形按揉五分钟。二、医者用大拇指放于列缺穴上，双手其余四指附于手臂上，力度适中，揉按三分钟。三、医者大拇指放于合谷穴上，其食指顶于掌面，由轻渐重地掐揉三分钟。四、医者用大拇指指腹放于足三里穴上，其余四指附于患者的腿部上，力度由轻渐重，揉按一至两分钟。操作完毕。